大家好，我是香中美食节。大家期盼已久的生煎包教程来了。本期视频除了教会你如何做生煎包，也会告诉你制作过程的每一个细节，让你们看完视频也能做出完美的生煎包。今天的肉馅是1000克，也就是2斤。我用到150克葱，葱可以用来调味，也可以用来当做配菜，所以葱的用量不是很精准，大家可以随意。不过以现在的肉价，也没必要放太多的葱，把葱切碎。用芝麻油拌一下，防止出水，放一边备用。准备50克生姜，切成小块，用料理机打成姜汁。这个去腥能力可比生煎花椒水要强多了。打好以后，直接倒进肉馅里。今天的肉馅我选的大约是肥瘦各一半，直接让老板给我打好了。做包子，无论是煎包还是蒸包，我的建议是7分肥3分瘦，或者6分肥4分瘦，尤其是开店的。否则，同样的调料，你做出的包子吃的就是没人家的香。2斤肉馅加上姜汁、大葱以及接下来要打进去的水，总重量是1500克，也就是3斤。1斤食材放7克盐，总共放21克盐。其他的调料可以按照我们平时做饭的经验来放，盐必须要精准。蚝油、鸡精、味精适量。王守一的包子饺子料放5克。可能有的网友会问，放了鸡精为什么还要放味精？其实鸡精、味精、蚝油以及生抽，它们都是用来提鲜提味的。如果你每一样都少量放，最后的鲜味它就经过了复合，味道会更加的好吃。如果你只放某一样提鲜，它的味道就比较单一。这也是为什么外面卖的包子更好吃。我再告诉大家为什么我不用葱姜花椒水调馅。我手里拿的是王守一的13香和王守一的饺子包子调料。你们可以看一下背面的配料表，13香是用来炒菜的，里边有花椒，而饺子料里边没有。另一款包子饺子料里边也没有花椒，因为花椒的味太大，它会覆盖肉馅本该有的香味。去腥味的香料有很多种，高粱姜应该算是香料里边去腥效果最显著的，所以没有必要用花椒水来去腥。最后放入生抽、老抽。用手抓拌均匀，朝着一个方向快速搅拌，把姜汁搅进肉馅里，再倒入适量的水继续搅拌。等水完全吃进肉馅里边，倒入刚刚准备好的葱花，再倒入包子专用的香料油。香料油的教程已经发过了，不会的可以看看我以前发的视频，或者直接搜索乡村美食节包子香料油。到这一步，馅就算完成了。因为里边打了水，所以现在不能直接拿来包。盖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冻。如果是明天用，就放冷藏。现在开始发面，盆里边加入500克面粉，5克泡打粉，碗里加入270克温水，5克酵母，把酵母搅化倒进面粉里。倒之前先把泡打粉和面粉拌匀，然后和成面块，盖上保鲜膜进行发酵。记住，用酵母发面做煎包，不能让面团完全发酵，这个很重要。后面我会告诉你们为什么。面发酵到5分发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始做包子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状态，表面是看不到任何蜂窝孔的，面团内部有小的蜂窝孔，这种就属于半发面8分发。先揉一半，因为我家的锅一次只能做这么多，做煎包揉多少用多少，没用完了要再揉一次才能使用。揉面时要以这种搓长条的方式揉，揉光滑以后直接搓长条切剂子。剂子的大小比我们平时做饺子的剂子稍微大一些。切好的剂子撒上干面粉防粘，按扁擀皮。擀皮的时候尽量做到边上薄，如果边和中间一样厚，等会儿做出的包子底部就会有一个面疙瘩。我建议使用这种2头尖的擀面杖，非常的好用。全部擀完以后开始包馅，因为今天调好馅就开始发面，所以馅冻的时间比较短，包的时候不好操作，容易挤出来。大家做的时候调好馅，先不要着急发面。包煎包跟我们平时包包子是一样的，甚至更简单。因为最后把包子折放在了下边，无论你包的多难看，都没人知道。
包的时候只捏一点点的边就行，捏多了也容易出现面疙瘩。最后把口封住，封口朝下放在一个托盘里。全部包完以后开始煎。煎包的难度就在于煎的过程，新手很容易在这一步失败。接下来讲的内容大家要认真听。煎之前先准备1碗水300克，放入面粉13到15克，这个比例很重要。面粉少了没有脆皮，面粉多了变成了浆糊。什么是脆皮，什么是浆糊？等会儿我会给大家演示。在锅里加入适量的食用油，新手建议多加一点。把包子摆放在锅里，把刚刚的面糊水搅拌一下倒进去，水的高度大约是包子的1/3处，或者没过包子的一半。水的高度主要取决于你包子摆放的密度。同一口锅倒入1碗水，放10个包子跟20个包子，水的高度是不一样的，这个你们应该明白。所以做煎包不要只按照水的高度来判断，但是我们要按照宁可多也不能少的原则来做。因为煎包熟成的过程主要还是靠蒸，我们要确保水能坚持到5分钟左右烧干。如果水少了，包子没熟，水就被烧干了，这时候就很尴尬。直接加开水进去还好，如果加凉水进去，这一锅包子即便是熟了，蓬松度也会很差，还会出现严重的塌陷甚至死皮。如果是包子熟了，水没干，我们可以多煎一会儿，等水烧干以后再打开盖子。所以新手做的时候，水宁可多也不能少。现在我再说说做煎包的锅，这个是重中之重。无论是做煎包还是做饼，加厚铝锅永远是首选。铝的导热性好又均匀，即使我们使用比灶炉大1倍的铝锅，边上也能受热均匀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散热器都是使用铝制的，铁锅就做不到这一点。铁锅做煎包底部很容易煎糊，如果你的锅比你的灶炉又大，就会出现中间的煎好了，边上的只是微微的发黄。等你边上的煎黄，中间的已经煎糊了。而铝锅可以做到中间和边上一个颜色。我用的锅买的时候卖家说是麦饭石的，买回来一看是铝的，不过用的还不错。如果你家刚好也有这种锅，那就赶快按照视频学起来吧。这种锅做煎包简直是绝配。水烧干以后打开锅盖，如果你的锅盖不是透明的，不知道水什么时候烧干，你可以通过看蒸汽来判断。刚倒入水的时候，水蒸气很足，就像这样。水即将烧干的时候，水蒸气就会慢慢的减少，就像这样，并且伴随着水烧干的吱吱声。就像我们炒菜时，刚洗过的锅里面有水，里边的水被烧干的时候会发出吱吱声。打开锅盖，撒上葱花和芝麻，芝麻要用炒过的或者脱皮的。底部这一层就是我刚刚说的脆皮，想要做出这种脆皮，水和面粉的比例要精准。倒入水的时候一定要搅拌后再倒入，不喜欢这种脆皮的可以直接用清水。喜欢吃2面脆的，反过来再煎一会儿，吃1面脆的，打开锅盖就可以关火。到这里，煎包的教程就算完成了。如果有对速冻生煎包感兴趣的，记得关注我，后边我会教大家做速冻生煎包。接下来我说说为什么要用半发面而不是全发面。这是剩下的一半面，已经完全发酵了。我还是按照刚刚的方法制作，煎好后你们会发现有多个塌陷的，虽然不是很严重。而我上一锅使用8分发的面制作也有轻微塌陷，所以做煎包最好使用5分发。今天的发面配方主要针对家用，如果是商用，酵母放3克就行。我的建议最好是使用老面，老面就不存在这个问题。接下来我们再看看，如果水里面的面粉加多或者加少会是什么样的。这一锅倒水的时候我忘记搅拌了，也就是说加的面粉沉淀在了底部，上面只有少量的面粉，煎出来就是这种没有脆皮或者脆皮很少。这半碗水是刚刚忘记搅拌剩下的，面粉全部沉淀在了下面。当面粉过多倒入锅里，就会出现这种浆糊。即使把水烧干，浆糊依然存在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乡村美食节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